结婚后的女人越吃越胖，毫不注重形象。布莱恩后悔不已，好不容易等到新婚妻子被噎死，却没想到她突然死而复生。为了摆脱婚姻的束缚，布莱恩只好选择浇下汽油，伪造意外死亡。皮特及时拦下，他表示婚姻反而能够带来更多便利。自从他结了婚后，从来没有自己买过袜子。今天破了一个洞，明天新的袜子就会出现。就连把芥末酱随手丢在院子里，当天晚上就能回到冰箱。见布莱恩有所动摇，皮特又带着他来到了一家餐馆。他的神奇之处就在于，只有结了婚的男人才能看得到。他还有换装功能，戴上戒指就会变成穿着巨大的卡其色短裤，兜里永远揣着大串钥匙的中年男人。进入餐厅里还会发现这里全是胖子。皮特解释到，每个男人的真实体重至少比看起来重20斤，在这里他们可以尽情放松，再也不用刻意维持身材。Wow, that feels amazing. 自从感受过神奇餐厅的奥秘后，布莱恩便彻底安心地待在家里做一个宅男。面对杰西和丈母娘的大声吐槽，他也毫不在乎。事实也如皮特所说，家里什么事都不用他操心，仅是在沙发上坐着，就有人把饭端到嘴边。送到医院检查后，医生告诉他们这是由肥胖引起的骨关节错位，在布莱恩恢复之前，都需要有人贴身照顾。杰西当即就揽下了这份工作。在这之后，布莱恩拉使他等在后面铲屎，在餐厅里吃饭，他也不得不跟着收拾烂摊子。好不容易得空来皮特家里做客，杰西也得伺候布莱恩撒尿。这天俩人来到医院做臀部手术，拉走他之前，医生还取下了布莱恩脖子上的项圈。 Goodbye, Brian. You mean see you soon, right? Wait, why won't I need my collar? 看着笼子里关着的狗狗们，布莱恩才察觉到不对劲。医生告诉他，杰西为他报名了安乐死。中午见工作人员来检查，布莱恩连忙向他求情，还向他展示了一段舞蹈，对方瞬间就起了心思，于是布莱恩就被送到了剧场。Oh, now you're getting euthanized for sure. 与此同时，皮特来出租屋约布莱恩出门玩。杰西表示他已经把布莱恩送去安乐死。得知消息，皮特连忙跑下楼，发动汽车就冲了出去。Euthanize, euthanize, euthanize. Oh my God! 另一边，布莱恩被工作人员选中，一路拖进了手术室里。看着医生手中的针管，布莱恩连忙求饶。Well, for $200, I'll strangle you with my bare hands and stare into your eyes as you die. 在他下手前，皮特及时赶到，于是医生便询问他是否想要挣钱。皮特欣然同意。It's beautiful. 将布莱恩成功救出后，没想到杰西等在门口。布莱恩生气地质问他安乐死的事情，对方却表示之前在餐厅里，他也曾眼睁睁地看着自己被噎死。布莱恩无话可说，他向杰西道歉，当时生活太压抑，他才想通过此事让自己解脱。杰西也选择了原谅。It does seem like we're meant for each other. I mean, gosh, maybe that's what true marriage is. Two people who want each other to die. Now you're getting it. So much beauty.